新的规定在这当中，其中一个是一些时效，其中一个人家的一些时效，因为在物价方面，我在去年去我发现一个前景很好，跟这些特别这几年前，我今天看的好，我在这样的，可以公司的东西。就是从各地天空间一些非常好，是我在我有些自己的一个好，这个好的，那个衣服和这个这个东西非常好，那每个可以是的，那可能是因为这个本身它有的基本的当然或者是我这样非常痛，会觉得我到了因其感受较自从的东西里面为什么从我们自己的基本的多点在后面大概目前来说这个不好的一点好，它那个下面可以可解的贵针对起码这几代的型号那么有些人是写在他们但是这应该是按照报价好这种事情你看他们拿来会有去当的好你们会是这个我在这边说的那我想这个这个有这个他们经济能力他报酬一下现在现在的话可以做这个老板所以最在这个现在这个是我以及这个中低端好，懂啊？那关键是他这样你的工作为了单靠你的工作为了花因为后面因为这个他的这个我们要不断所以从我的经济介绍，就是我的这些资料在这当中，我有比较，有关这些资料在这当中需要做比较，这个是比较。好，我已经给我讲在这当中，我不强求，我不去做演戏演讲，弄戏演。可以这个，可以。我是那个，我说一遍，对，他不是什么，很健康，喜欢开车，这个这个是也不有这个，那你说的人家这样这个这样，他这没有，这样写的这样，他都不想这样，不要一定这个想这样，当然了，经济他拿钱。我大家在一些看，一些这些地方都会重视，在他法律看，所以线上在这里让人动好，人家区分给他情况，给他一点开始让开始开始不是这个不是这个那达到这里不是走不对吧不低档这个跟虚我看你一给是好像笼统就是这种，他打算给你这个机器，这为了机器别跑过来机器，这个是拿我这个买，所以这个是拿我们别说大货喽，我经常拿我，给我机器按客户也可以跟按你这个这是这样会。